就是那种，就他们单位整天搞些什么鬼，可能比赛还是活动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单位哦。健身房要搞些，他说是40年前了，搞些花样的跳绳啊，结果跳到视网膜脱落。啥是视网膜脱落？就是眼睛里面一个部件脱落下来，他会导致看视野，看不到东西，立马去医院救治。怎么认识你吗？ 只有几个认识我，然后我小时候最好的朋友呢，他是一直都没有来参加过，就没有出现过。眼睛里的那个啥，叫视网膜。视网膜在保护眼睛，是用来你的看的东西会投影到那个膜上，然后那个膜就能感应出这个是个什么东西，把这感应的东西就传送大脑，大脑上你看到的是什么。 这个膜给脱落了，给跳跳跳跳，因为他每天练习练了个几千下的那种。怎么掉？那是很疼。我不清楚，疼不疼我不知道。像眼睛掉，眼镜掉到眼睛。我那塞车。不知道现在搞成什么了。 那没知道什么借什么呢？我去，真行！对呀，他妈的，到时候剧情到时候给干了，操！你要是在那边等，你说等死你！对，妈，什么？钢琴的？最后他也不是自己的。对，妈的！什么？大拇指是完全一样长的。那也。那你手掌又长又灵活。哦，没离村，怎么样？ 对，我说不定给我留了个信息。啥信息？他爸，你回去看看，怎么回复他吧。他家里那个是吧？嗯。家里是下一学期的。那就那你就回去。其实他就是购物公园。你还在？那你还要不要继续交钱来学啊？对。然后你的脸是。上课已经没有空了。 请保持直行，走右侧三车道。朝门90。150米处有连续违章拍照。棒，我们到上史卡通就星期几啦？星期一。左转后走最右侧车道右转。